水管不断涌出大量的水，整条大马路上瞬间汪洋一片。推土机忙着清理路面沙石，突如其来的大淹水，居民吓得不知所措。我打电话，准备打电话给我对象啦。哎，结果我打开门起来看一下啦。哎，我还叫我的邻居，我们家里面全部都是爆水管了。 家乐家淹满了，记得一直进来老嘞。阿吉哥，这个水井的淹吗？家具用品全都泡在水中，地上满满都是泥水。事情发生在27号晚间11点多，树林跟元桥一条通过桥面的地下自来水管突然爆裂，水流湍急，看看路边轿车直接淹没水中，而桥上更被强大的水压冲破，凹陷塌出一个大洞。警方赶紧在现场拉起封锁线，而自来水公司在一个多小时后将开关关闭。初步估计影响的那个住户一楼的住户有52户。 影响了车辆有14台车辆，干源一桥可能会影响到交通，要一段时间。那另外附近的住户啊，也有可能会有停水的情形啊。目前紧急维修管线及填补桥面破洞，只是输水管怎么会破裂还有待调查。但面对家里淹水惨况，居民这一夜恐怕是无法安稳入睡。记者许世明新北市报道。